直勾的，在这站半天了，你在想什么？你想要吃零食啊？你不刚吃完吗？还要啊？你谢谢我，我就要给你啊！道德绑架是不是？你看你这大脸啊，胖的，不要再吃了。哎，说你胖脸。就要吃零食，大郎，大郎，装睡是吧？大郎，小母猫，哎呀，这你能听见是吧？啊？爱小母猫啊。你那么帅，小母猫们也爱你。就这么喜欢小母猫啊？行，等你长大了，我和姐姐带你去挑哈。嗯。现在怎么啦？嗯，对，现在没有，长大了才有呢。哎呀，我家大郎真是长得又甜，嘴巴也香香的，看看这小牙多白。那是因为我从小就给它用这个小柯洁湿水，它能省去猫咪抗拒刷牙的麻烦，而且非常方便，独立包装的，一次一包，倒在水碗里就行了。里面添加了天然柿子提取物等四种植物成分，喝水的同时就能减轻嘴巴里的异味，还能保护牙齿。而且加了洁齿水，它更爱喝水了，可能很喜欢这个味道吧。嗯，大郎喜欢。大郎的小绿帽又被吴姐咬坏了。生气啦，大郎别生气了好吗？我们大郎真通情达理呀、啊，你不还有别的小绿帽吗？你看你帽子戴的都成倒刺儿了。妈妈再给你买一顶一模一样的好吗？嗯，哎，你怎么那么喜欢绿帽子呀？我和你五姐都没有。因为我们都不喜欢呗，不像你就喜欢戴绿帽子。大郎不怕哈？哎呦，真乖呀！睡觉多了，都快没过脑袋了。沖縄お空にお日様おはよう。今日も元気に学校行くの。どかな、ここがうちの村。だんだん畑みかん。トゥクトゥクタカトゥクトゥタタトゥクトゥタタトゥクトゥタタ。别看了，你不刚从院里玩回来吗？公园现在肯定去不了啊。哎，因为这几天咱出不去呀。没完了是吧？就那么喜欢去公园啊？我妈也没办法，在家玩吧啊。真的好无语，不会理解的。